接下来我们看隐身练习，是我们先新建一个零件档哈，隐身练习室。好，那这个是一个 3D 实体哈，所以这个视图应该是上视图，这个应该是前视图，所以这一题我们用这边来画哈，画在哪一个面？画在 top 面上。好，来，那所以这边我点选隐身，选择 top 面。好，那这边要做导圆角哈，有两个地方可以做，第一个是在 2D 草图上做，第二个呢是隐身出来之后再做导圆角哈。那我们先把它隐身出来之后再做导圆角。好，所以这边选择直线，好，来点选，好，画水平，啊，垂直水平，垂直水平，好，垂直水平，好。然后呢，给尺寸哈，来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 ，OK， 好了之后呢，框选起来，哦，修改，再生，取消，好，来这边第一个呢，这里是35，这边是60，这边是80。这边30，好，确定，确定哈 ，OK， 来，完了之后确定打勾，好，那隐身的厚度是10，好，确定，好，按 Ctrl D， 然后完毕之后呢，我们做导圆角哈，来点选它之后呢，半径哈是 R6， 好，选这个边 ，Ctrl 键按住，选这个边，选这个边，选这个边。啊，这个要选，然后这里呢，啊，点选一下，好，打勾，确定，好，那这一个就是我们做好的 3D 实体，哈，那记得把它存档一下，存在工作目录下，哈，确定。